发现档案，带您探寻未知的真相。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知道，在中国的近代史上，慈禧可以算得上是最著名的女强人。这个女人执掌了清朝的朝政，实际上达到了48年之久。而她的身前身后呢，也确实有着很多的秘密。从昨天开始，我们为您推出了4集的系列节目《慈禧密档》，让我们一起跟着节目来还原慈禧的真实形象。今天呢，就是我们这个系列节目的第2集。作为清朝晚期的实际掌权者，不可想象的是，这么一个著名的人物，有关于他的童年记载，看上去却是一片空白。于是呢，他的身世就成为了一个众说纷纭的历史之谜。有人说慈禧是北京人、山西长治人，也有人说她是安徽人、内蒙古人，甚至是浙江人。那么，慈禧到底出生在哪里呢？她的童年又有着怎样传奇的经历？而这些童年的经历会对慈禧后来的权力之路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这是一张慈禧的照片，在照片中，慈禧罕见地露出了2只小脚。而众所周知，慈禧是满人，是不会缠脚的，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据当时慈禧的一些贴身宫女以及老太监回忆，都说慈禧是山西长治汉人，并且慈禧的许多爱好都与长治有关，比如喜欢听上党梆子，曾经给长治的上党梆子剧团提过名，而且喜欢吃长治特有的一些食物。但正史中记载的慈禧是从关外来的满族人，她怎么会是长治人呢？刘琦退休前是长治市地方志办公室副主任，他多年来痴迷慈禧研究。在《清史稿》有关慈禧童年的记载，仅有孝亲显皇后，叶赫那拉氏，安徽徽宁池太广道惠征女，咸丰元年后被选入宫，号懿贵人，寥寥数语。所以刘琦更愿意在实地走访中寻找可能的历史线索。这一天，刘琦来到了长治市的西坡村，这里的人都坚信慈禧是他们村里一户姓王人家的女儿，因为这里民间流传着许多有关慈禧童年的传说。哎呀，在家了。这个园就是一级保留。你也知道慈禧太后？知道。啊，知道。她原来是怎么回事？她是生在啥地方了？就出生在这老营町这房子，就出生在这个地方。哦，书上说，就是不光把现在救下来，老营都是西部都地道，西大澳是我们西部。这是王家人保存的一份抄写于上世纪70年代的家谱，其中一页在旁边还特别注明了这个生于王家名叫王小倩的女孩子就是后来的西太后慈禧。但让刘琦感到疑惑的是，按照咱们中国的传统，女人不进家谱，这个是肯定的，即使你是再大的官儿，也很少进入家谱。不管别人怎么说，100年来口口相传，让西坡村的村民都坚信慈禧就是他们村上的王小倩。但如果慈禧是长治人，那她一定是汉人，而在清朝，汉女是不许进宫的，这就不会有慈禧入宫掌权的后事了。虽然有这个严格的规定，但是呢，实际上那还有许多这个满人，有钱的、有权的那些满人，不愿意叫自己的女儿去参加选秀，很多所以他们就用钱去买别人，买汉，也包括买汉人的女儿，去代替自己的女儿去参加选秀。如果西坡村的王小倩就是后来的慈禧，首先一个条件，她必须参加选秀。考证下来。
刘琦从西坡村的乡亲那里探听到了另外一个消息，原来王小倩由于家穷，娘早死，4岁时被卖给了本县上秦村的宋四元为女。上秦村离西坡村30里地，在这里，刘琦找到了宋家的第6代后人。他拿出据说已经相传100年的一件重要物证——慈禧写给宋家的信。信因年久已变成碎片，被粘在了几张白纸上。第一，它这上头有姓宋；第2，有入宫门。那这啥意思呢？一定就是说我本来姓宋，后来怎么样入宫了。还有里头有上皇，还有万寿山，还有计量印，还有钱典，这都是宫廷里头是啊，北京里是啊，普通老百姓家里头，他不可能跟这些事情有牵连。那么，这封信到底是不是慈禧的亲笔信呢？如果该信确实是慈禧写给宋家的，慈禧的身世之谜将会真相大白。但刘琦通过研究发现，宋家残信的内容并不是慈禧的亲笔。据史书记载，慈禧确有一个代笔人，叫妙素云。这残信上的字和妙素云的字有相通之处。同时，刘琦经过比对发现，残信信封上的字和慈禧的亲笔也有几分神似。研究的笔画里头有3点，那是跟一个木字刻出来的一样。你比如他那个信皮上写那个宋喜玉，那里头下头那个木字，木字里头他这一撇跟他那个亲笔那个字上那30个字那一撇都一样样的，跟一个木字刻出来一样。还有这边这一捺，那更一样，一点都不差。用电脑核实印到上头，一点都不差。据专家验证，在宋家发现的这封残信所用的纸张呢，是由棉花和竹子2种原料混合制造的，纸色泛黄。这种纸在古代呢，一般都是宫廷用的。那么，来自于宫廷里的信，怎么会来到世代为民，而且远离京城千里之外，祖上也无人在朝廷做官的宋家手里呢？但是，如果我们仅凭这封残信就确定慈禧和宋家的关系，这显然是未免草率了一些。这时慈禧的后裔呢，又向刘琦出示了他们的另外一个重要的物证——皮夹子。这个皮夹子上竟然清楚地记载着慈禧的名号和生辰。宋家后人又给刘琦出示了另外一件重要物证——皮夹子。皮夹子主要记录了2项内容：右下册从右到左分别为慈禧太后、光绪皇帝和光绪皇后的生日。不理刑名，也就是每逢这3天不准办理刑事案件，不准杀人，因为是生日。按照这个历史学家的研究啊，他本来是他叫这个帝后总食谱，就是这里头规定的这个皇帝他们这个家属们生日或者事该庆祝的、该祭祀的，都得照着这个来规矩来。那么应该这些所有人呢，合理的所有人应该是皇亲国戚。皮夹子左下册记录了历代皇太后、皇帝、皇后去世的日期，每逢这些日期要照例肃服，以纪念先人。专家们一致认为，这个皮夹子民间不可能伪造，那绝对是真品。作为清王朝48年真正的掌权者，慈禧的身世却扑朔迷离。她是满人还是汉人？
他是否真的出生在山西长治？4集系列节目《慈禧密档之慈禧身世之谜》发现档案正在播出。作为清王朝48年真正的掌权者，慈禧一生充满传奇色彩。她到底是满人还是汉人？她是否真的曾经流落南境？为什么在慈禧死后，她的陵寝建造和被盗争议不断？发现档案4集系列节目《慈禧密档》正在播出。来自宫廷的皮夹子和残缺不全的信，能否最终确定慈禧与宋家的关系？这让刘琦十分的疑惑。但在接下来的研究中，他偶然发现了一张罕见的慈禧的照片。照片中，慈禧居然露出了2只小脚。我看过慈禧太后的照片很多，但从来除了这一张以外都不露脚，就这一张露出了1只，而这1只脚呢，清清楚楚，它是缠过又放开的那种小脚，而满人呢是天足不缠脚。在清朝时，满族人从关外而来，他们倡导不缠脚，于是在当时就出现了汉人妇女缠脚、满人妇女不缠脚的现象。如果慈禧是满人，那可确定她不可能缠小脚。就是美国，有一个这个高层的学者爱德华·贝尔写了一本书，叫《中国末代皇帝》。在这里头，他就说，慈禧长得过于纤瘦，她的脚更是小得不成样子。他还说，也许正是因为她的这样个小脚被皇帝的天才侦探、密探给选上了。玉德琳是慈禧太后御前女官，她在自己的回忆录中就明确地说，慈禧太后对于满文认识的很少，少到差不多可以说完全不认识。另外，宫廷里头的奏折有许多都是满文汉文并用的，而慈禧太后从来是只看汉文而不看满文，批奏折也是只用汉文批，从来不用满文批。根据当地的传说，西坡村的王小倩，也就是幼年的慈禧，由于家境贫穷，被卖到了上秦村，改名叫宋麟娥。在宋麟娥13岁的时候，宋家家道中落，一贫如洗，只好忍痛将宋麟娥卖给陆安府知府做婢女。陆安府就是今天的长治市。由于宋麟娥长得俊秀、聪明伶俐，知府就收她为养女。当时的陆安知府叫惠征。慈禧的御前女官玉荣龄的回忆录《清宫所记》就记载了慈禧的父亲担任过山西陆安府知府。在他的御前女官玉德龄写的书里头就说我小时候生活是很不快活的，父母爱我妹而不爱我，凡是我妹要的东西都给，我要的东西不但不给，还要给训斥，等等，这也看出她不是她的亲生女儿。这座古韵十足的建筑是长治市的地标建筑，它的名字叫做上党门。过去长治就处于上党地区的中心地带，所以在长治地区随处可见的一种地方戏曲被命名为上党梆子。
慈禧在北京就很爱听上党的戏曲。她60大寿的时候，专门请了一个名叫10万班的上党剧团去给她唱戏。10万班后来被慈禧改名为乐艺班，并成为当时上党地区规模最大的戏班。唱制的地方戏叫上党梆子，而这个地方戏呢，那是非常难懂，而且也很不普及啊，只有上党地区这一小块地方唱，只有这一小块的人能懂，唱制以外的人都不爱唱，更不爱看啊。而慈禧呢，60大寿的时候，他还专门请上党梆子去给他唱。2010年，刘琦在家中接待了一个名叫叶赫那拉·国宏的人，而在他看来，这是自己20多年来研究慈禧过程中最重要的一天。有一个叫叶赫那拉·国宏的人，这个人呢是慈禧养父惠征的第5代孙子，直系孙子。他在2010年的2月22、23来唱制，亲口对我说：“啊，慈禧太后是唱制人，惠征是慈禧的养父。知道慈禧真实身世的人，除了慈禧本人以外，那就是惠征夫妇和他的后裔。啊，惠征夫妇是直接知道的，那他就要给他的子孙后代说，一代一代传到这说的。”眼前这个长满荒草的庭院，在长治被称为慈禧太后书房院。据说，当年慈禧被陆安知府惠征收为养女后，在这里学习琴棋书画。咸丰2年，18岁的慈禧以叶赫那拉·惠征之女的身份应选入宫，并封为兰贵人，一步步成了皇太后。民间传说的真实性显然有待学者的更严谨的研究和考证，而每一次这样的探索，都将带领我们进一步拨开历史的迷雾，接近历史的真相。由于正史上有关慈禧的出生地没有明确的记载，所以呢，她的身世研究也成为了清史专家们非常关注的一个焦点。在民间，至今还流传着慈禧是北京人、安徽人等等说法，也有人说呀，她是内蒙古或者是浙江人。但是这些呢，都缺乏更多有价值的历史证据作为支持。长治人深信慈禧就是出生在当地的，而100年来相传的口碑和实物呢，似乎也证实了这一点。或许啊，随着时间的不断推移，会有更多有说服力的历史证据为人们所发现。而围绕在慈禧身世上的争论和探寻，我想一定还会继续下去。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明晚同一时间，欢迎您继续关注《慈禧密档》的第3集《慈禧陵寝建造之谜》。我是玉丽，再见。作为清王朝48年真正的掌权者，慈禧一生充满传奇色彩。她究竟是满人还是汉人？她是否真的曾经流落南境？为什么慈禧死后，她的陵寝建造和被盗争议不断？发现档案4集系列节目《慈禧密档》，4月4日至7日连续播出。